小酒过来关啊！无小酒啊！白骨伯啊，你酒醉啊，莫搁啉啊啦！我酒醉啊！你当作我白骨做含慢啉的？来，阿官，你无打给我菜罐的菜罐的。无咯，我哪有迄个打甲你菜罐的？啉烧酒你是海量哦，我唔敢啦。我唔敢，你咧讲啥？你也知影算起我是恁的员工呢？啊？白骨大啊！你讲你是阮的员工，这话是安怎讲？安怎讲？哦，恁爸仔真敖，牵猪哥，互恁趁12万。阮老师为着恁嫁去台北的啊！哎呦，白骨大，你是讲哦，迄媒人钱迄12万了啦，呆也无偌济，也免缀死人啊啦！你若安尼讲什么员工哦，迄会哄笑死啦！12万可无偌济。阮后生为着你讲这话，好，烧酒唔干咧，要拼啊！无啦，拼啊！卖啦，安尼。好，我已经叫阮小妹去灌酒啊。拼，烧酒敬啊，干。哦，袂贪你吵架啦！到底是有啥那个酒哪袂来啦？有啦，我叫小妹去找啊啦，应该得要到伊啊啦。都你忙啊，你安尼要安怎得？老爸啊，我看吼，咱啉甲差不多啊，归去哦，咱两个创伊一个，互伊啉倒啊酒，有气啊。你不要合作甲快，烧酒啦！来，你爱啉无爽快，我两个别个听你。你头迄12万哦，我陪你啉无爽。来，你问我烧酒即马有啊？好啦，还红票有啊咧。这我家己咧啉的，小心。唔干的哦。来，好啦，干啦。哦，来，过停了，来。哦，真好。白骨来，你普通些上照顾啊，我敬你，来。乖，干杯。真。烧酒。等下。安那？卖硬，规矩啦。透灵，那啉烧酒就啉烧酒，配什么菜？卖配啊，来。我来扁你啊，姐。来。有气啊！你若要搁啉酒醉啊啦，阿爸，我阿爸来啉甲安尼啦，你要紧无？所以你咧啉甲，我两个别叫我来陪啉甲会hen啊。啊，哎呀，爸，你是咧创啥啦？一个啉酒醉，恁搁咧打落咧咯？我倒来是家己一个伫遮啉啊，到要掠讲要甲咱顶倒啊，无规矩啊，阮两个有哪陪啉对无？小等下真是甲变我就废气啊，你咧。你两个爸仔囝实在足凶的呢，你免来伊两个哦，变我阿爸一个啦。对啦，爱华，恁爸爸是安怎？那逐工拢来遮啉烧酒啊？你想嘛知影，阮爸爸就是因为思念阮哥哥，才会心情歹，走来遮啉烧酒。我甲你讲哦，是恁两个甲阿爸灌酒醉吼，恁两个得负责甲阿爸爱转去。到啊！你无死人到你就倒去啦！我拢伫遐后壁，我炒菜啊。我问你咧，是安怎我要洗身躯啊？这衫裤还搁安尼澹落落，我是要安怎穿哈？我知影都衫裤，我都前口早就拍到即阵哪还袂打，我哪会知哪会拍过？对吼，澹咧别人的衫吼是拿咧外口，是安怎你衫裤去拿点，你就已经安尼免讲嘛袂当。毋是啊，我是一个查甫人啊，我听这衫裤出去拿，啊若去互厝边头尾看会去互笑呢？笑啥物？有啥好笑的？人家笑你不要互笑倒转来是无？我问你咧，你是嫁我还是娶我的？若要讲家己无成，我算查甫人啊，对无？啊，若要讲娶你，毋过娶你嘛无啥成，我有甲伊收骗金啊。对，你甲我收200万的骗金，所以吼，我叫你做啥你就爱做啥。即马衫裤马上甲我摕去拿。我即阵毋是啦，即阵外口也无日头，啊，搁乌阴天，啊，搁迄电视有广告讲阴暗可能的台风警报呢，啊，即阵外口无日头，我要来甲拍好打。迄你的代志，规定我即摆要来洗身躯，我洗身躯洗好就要穿即领衫，啊，你衫若袂好，我穿，你死人袂着白。毋是啊，你衫裤遐正领嘞，裤一定袂爱穿即领，别领拢袂穿去啊。我要来行好打，洗身躯搁骹手还上紧，我。
想着讲我是来钦佩我家己，我有够巧我。倒啊倒，倒啊倒，倒了搁再倒，起来。行啊打呀打，今仔日，嘿哟，喂，安怎？你头拄停电呢？无咱点蜡烛？毋是啊，我都头拄仔吼去洗手间啊，无拄好一张1,000啊去过单，我咧行我打。哎哟，行情袂歹呢。你手摕啥？无，无，拢无。倒手？倒手伫遮，正手？正手伫遮，两手拢伫遮。你摕啥？你某来啥？我毋知你有即款兴趣呢。哦，你小可心理变态哦。摕你某来啥？倒来往迄大只伙倒来笑。哎哟，我毋知你即款的个性咧，安尼当时改啊咧。敢若你心理变态，我心理变态。迄是阮某叫我讲，倒来家己洗衫，洗衫你就看惊哦，MT 啊拍袂干，我毋才叫啊。你某叫你洗衫，倒来往甲拍我打，往火哦。哎哟，有影可怜啦。无法度啊。哎哟，哪会遐无奖钱，有影正经诶。是啊，我著算讲吼，嫁来因遮，互因做工，我有共收片金，为着迄200万，才着安尼做啦。可怜。收骗金是安怎？当市长，大小姐吼，恁查某囝，著倒来哟。拄则恁咧讲，我拢有听到啊。遐阿勇去倒？伊咧身躯啦。把我叫出来。我毋敢。当然是你做翁做假，你敢会逐工困共阵人，你毋敢叫？是啊，甲你共眠床困你的某，叫你甲叫，你也毋敢叫。啊，我咧讲吼，我今日有足侪话吼，无讲袂用的啦。到底你有啥物话，你做你讲无要紧。其实吼，我自嫁来恁遮了后吼，互恁某做翁吼，我暗时啊，逐暝拢困伫眠床骹。你困眠床骹？啊，眠床顶上咧困？恁查某囝家己咧困啊？啥个啊？哎哟，这个查某囡仔吼，实在有影愈来愈毋是款。我咧困，大声就甲喊出来。我叫你喊。是开店哦哈，叫你早打阿妹，过来。有啦，我都认真伫要甲用互打。啥个啊？啊，佮干过我洗创啥个啊哈？是要行啥物？妈咪啊，你都毋知影咧倒的，我衫裤当讲古叫我要安怎穿啊？倒的是恁翁呢？你叫恁翁甲你洗衫哦？你真毋是款呢！我较早就甲你讲啊，讲我是介意倒的，互我做囝婿，毋是要买来互你做奴才。你安尼甲伊欺负，甲伊苦毒，我甲你讲哦，你就较差不多咧。要若无吼，我甘愿要伫即个囝婿，毋伫你即个查某囝，我就甲你切断我囝的感情。